我说我陪你聊聊天，你笑什么？有吗？我在笑吗？你笑了？你笑什么呢？我在笑，我被我女朋友套路进房间的事情。不是你问的吗？我不想问，你烦死了，你出去吧。生气了？我没生气。好了好了啊，是我想来的，先出来嘛，别闷在被子里，睡不好这样啊。你干嘛？我300多条短信，那么多套路，都被你看到了，我也没说什么呀。那是一报还一报。谁让你当时那么美滋滋看我的小说，你还让我念。哦，我让你念什么了？没什么。哦，睡了。说清楚才是。那我郑重跟你说明啊，我小说里第23章那些内容，那纯粹就是为了戏剧效果而虚构的。我本人当年从来绝对没有做过那些哦，那些。不过写的还不错。真的吗？恋爱你谈过半次，吻戏写的倒是挺逼真啊。那当然了，我没吃过猪肉，还没见过猪跑。你干嘛？想喂你吃猪肉。窗台的花绽放开，思念也席卷而来，散不开，想与你的手紧握起来，漫步于人海，任由风轻轻拨动你裙摆，再过的情怀，只有你是无法被替代，一切你来细就别轻快，直到漫他怎么一脸淡定的？寻梦已久的爱，一直到为你而存在，从细针变成爱，就现在，别猜。看表情，你是看不出来的。你要听，它真的比烟花炸得还旺。哎，转转白。
走错了？说什么呢？不小许在这儿吗？怎么可能走错呢？阮老师、曲老师，请进。请进。哦，我来拿拖鞋。啊，我是粉色那双。哎，好，好，好。好，谢谢。谢谢谢谢谢谢。我包的包子，我煮了粥。走走走，快快快！怎么？你宁愿相信走错了，也不相信女儿真谈恋爱了？不是，这不谈则已，谈也太快了。你别这么急着下结论，看看什么情况再说。啊，拿钱拿钱拿钱！哎，小许啊，哎，阿玉呢？他还没醒。还没醒啊？这平时也不是爱睡懒觉的人，怎么到现在还没起啊？要不你去叫叫他？好。我去也不太方便，要不还是曲老师您去吧。啊，对对对，好，我去叫。我亲闺女嘛。来来来来。您来。睡这么香啊？阿玉啊，是红色的，谢谢了。我是你妈。妈。嗯。妈。妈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，爸爸？怎么，嫌我来的不是时候啊？没有啊。嗯。赶紧的啊，快点起来洗漱，下去吃早饭。你爸也来，快点，快点啊！啊。我爸。小许啊，哎，你这是刚从国外回来啊？对，昨天晚上刚回来的，时差还没到，就工作了一晚上。年轻人忙点好。对对对，好好。那你这次回来是那边的事儿都忙完了？还没，有几个案子还没收尾，过段时间还得再过去。不过，我已经没有再接新的案子了。小许啊，那你的打算是？打算回国发展了。好，好。哎，玉玉呢？还没弄完。阿玉啊，蹭蹭干嘛呢？快出来吃早饭了。来了吗？快点过来吃早饭。来，你看，你爸给你包的包子，一大早忙到现在，有菜包子，还有肉包子，是不是？都是我爱吃的，谢谢爸。还有小许给你煮的粥。爸妈，你们今天怎么来的这么早？哎呀，这不是怕你睡不好吗？上次在家的时候，你看你这眼睛下面黑眼圈，大的跟小熊猫似的，是不是？行，现在啊也是不用担心你了啊。谢谢。哎，小雪，
哎，你知不知道周俊那孩子现在什么情况啊？警方目前对他采取了强制措施，具体的还得等会见过后才能知道。我也想着一会儿去趟律所，再了解一下情况。嗯，好。吃完饭我跟你一起去吧。吃个大包的包。吃。